能听见我说话吗？都怪我，还是来晚了一步。我没呢，姐，婉儿，婉儿，不是我，婉儿，婉儿，我是一鸣，我在你身边呢。疼，我想别怕，回家。别怕，别怕，婉儿，婉儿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婉儿，别怕。我白一鸣立誓，从今以后一定会护你周全，这辈子绝对不会再让你受到半点伤害。一鸣，这雨我都捡好了，给爸背下吧。一鸣，我原陪柳。把这宝贝女儿交给你，我也就放心了。走吧，有一鸣照顾就行了，咱去给他弄点饭去。